牛仔、忍者、外星人这三个不相干的题材要怎么把它凑在一起呢？就让这款手机游戏《牛仔大战忍者与外星人》来告诉大家吧。以牛仔、忍者、外星人这三个题材所创作的游戏相当多，但是将这三个混在一起的就没有看过了吧？而这款《牛仔大战忍者与外星人》就是如此的颠覆玩家想象。本作是一款第三人称动作射击类型游戏，外星人想要入侵地球，但是飞碟却失事跌落在东方，谁知道进入飞碟查看的忍者们有误按动了发动按键，于是一群人又掉到了西部紧张的管辖地，展开了一场三方大混战。而玩家要扮演牛仔警长，使用各种武器及炸药，从战场上取得一些辅助的道具，全力的保卫小镇的安全。